大家好，我是佳佳，欢迎收看本期剧情视频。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们。之前咱们老说破镜重圆，但其实破碎的镜子就算粘得再好，也会有一个裂痕，永远不可能和没碎一样。不过你知道吗？原来破蛋也能重圆。新西兰有一名老外发现了一个外壳碎掉的鸟蛋，估计是出于爱心，老外将这颗鸟蛋送到了兽医院，想给兽医看看这颗蛋是煎着吃比较好，还是煮着吃比较好。但是这一看不要紧，医护人员却慌了，赶紧用胶带把这个破碎的鸟蛋给粘起来了。原来这个鸟蛋是枭鹦鹉的崽儿，这种鹦鹉是世界上唯一不会飞的鹦鹉，原本就非常稀有了，再加上比较笨不会飞，所以经常被猎杀，导致数量越来越少。如今全世界已经剩余不到200只了，所以医护人员一看到，当然要赶紧拯救一把，管他用胶带有没有用呢，死马当做活马医吧。没想到这个方法还真有效果了，最终这个碎鸟蛋成功孵化了一个鹦鹉崽子。从这里佳佳也得出来一个道理，外壳破碎但是没有完全碎掉的鸡蛋不要扔，用胶带粘起来，再等上一段时间，说不定就有一只肥肥的鸡可以吃了。小伙伴们记得点赞关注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